大家好，今天买了3斤辣椒，我们用它来做好吃的。先把辣椒清洗干净，洗净之后晾干水分，水分晾干之后，把辣椒蒂剪下来，然后从辣椒尾部开始划十字花刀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全部做好了，把它放入锅中，加入食盐，比平时炒菜多2倍的食盐就可以。然后用手抓一抓，把它抓均匀。抓匀之后腌制1个小时。准备适量的小米椒，斜刀切片。再准备1头大蒜，切成蒜片。再准备1小块生姜，先切片，再切成姜丝。切好之后装入碗中备用。热锅放油，油热之后放入1小把花椒，再把小米椒和姜蒜片也加进来，翻炒，用小火炒出香味。炒香之后加入1小碗生抽，250克左右，再加入半碗香醋，130克左右，1勺白糖，1小勺蚝油，用小火煮开。煮开之后关火，放凉备用。我们的辣椒也腌得差不多了，看一下，腌出了很多的水分。再把水分挤干，尽量挤得干一点。装入大一点的碗中，也可以放入保鲜盒里，或者是密封罐里。再把放凉的料汁倒进来，这个料汁就已经很香了。然后用筷子压一压，让辣椒都泡在料汁里，这样泡着放到第2天就可以吃了。泡的时间越长就越入味。密封保存冰箱里，冷藏半个月也没有问题。吃饭的时候来上这么1小盘，酸辣爽口，开胃又下饭。可以用它就着馒头吃，配稀饭、配米饭都非常不错。这是泡了2天的辣椒，已经非常入味了。辣椒这样做真的是非常简单又好吃，酸辣爽口，非常的解腻。如果你喜欢，也来试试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